各位观众朋友好，我是钟伟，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国际气象。哇，这个年假跟寒假都快到了，不知道你有没有开始规划想要出国旅游的这个行程哦？不过要提醒啊，在规划之前，可能要先看我们国际气象，因为我在这边要告诉大家，在未来一周呢，整个我们从东亚、欧洲到美国的天气状况可能都不是很稳定哦。怎么说呢？我们先来看一下东亚的部分哦。那么从云图上面可以看到，我们之前一周啊，我们东亚可以说是还算相当的温暖啦。那目前呢，值得留意就是目前在中国的北方有一股这个冷气团已经逐渐的在酝酿当中，那未来一周会逐渐的南下，尤其是在礼拜天啊周末的时候呢，这个冷气团就会有比较明显的南下了。那么南下之后呢，也会带来比较寒冷的这个东北季风哦。这个时候呢，又会为我们这个中国的东南沿海到台湾呢，都会带来比较寒冷的空气哦。那么当然，在这个中国的这个大概广东以北啊，也都是相当寒冷的一个天气的情况哦。那在日本也是哦，可以看到云量都是相当的多，需要提醒各位啊，如果说您是想要打算到这边去旅游的话呢，要稍微的留意一下这样子的天气情况。那东南亚呢，目前呢这个云量也还是很多，虽然说跟之前比起来有稍微的缓和一点，但还是会有一些暴雨的情况发生，也是要提醒多加留意这样子的情况。就像欧洲方面呢，天气也不是很好的哦。我们从云图上面来看呢，可以看到欧洲上面啊，欧洲上目前云量都相当的多。那目前主要影响欧洲的这个天气系统，主要是这个低压云系哦，可以看到它低压云系，那带着一条相当长的锋面哦，涵盖的范围相当的广阔，几乎是整个欧洲都会被影响到哦。那未来呢，这一波的低压云系会逐渐的往东边来移动，但是呢，紧接着在大西洋的东岸，在英国的西边这边又有一个低压云系，也是带着狭长的锋面系统，又会逐渐的跑进来哦。所以未来一周欧洲的天气情况可能也不是很稳定的一个情况哦。那至于在美国呢，可能也不是相当好的消息，因为目前美国啊天气状况也是相当的差。我们首先来看到云图上面可以看到，目前在这个西岸的部分也是有个低压云系系统在这边哦，也是带着比较长的锋面哦。那未来呢，还是持续的影响着美国的西南部跟加拿大的这个美国的西北部跟加拿大的西南部啊，像是西雅图、温哥华这附近都还是会受到影响的。另外呢，就是在前几天啊，美国的中部啊这边又发生了龙卷风哦。那实际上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好像没有很明显的天气系统，但是目前这个地方的这个风向是比较乱一点的，所以呢会有比较多符合的这个作用，会产生一些比较局部的、比较小型的这个剧烈的这个天气现象，像这个龙卷风就是在这种情况之下发生的。因为要留意，就是在这个美国的东岸啊，东岸这边还是持续有一个低压云系，那持续影响了整个美国的东岸哦，尤其是五大湖区，除了云量稍微多之外呢，这个低压云系会把北边比较寒冷的空气给带下来，天气状况也不是很稳定的，而且是相当冷的一个情况哦。那么以上就是今天的国际气象，谢谢您的收看。